日万道吟诗，翻波西浪，吴川稳在江中，日旅平地，好不快也在意。简单，粮在舟中必然沉重，金官来船轻而起伏，况且今晚东风甚紧，倘有诈谋，如何当之？言之有理，何送止住来船。遵命。南船休往前进，看得见啊。哎呀，看看来到什么地方？齐丞相乃是武林，怎么讲？武林，这，哈哈哈哈哈哈！丞相为何发笑？我笑那周郎不会用兵。若是老夫用兵，就在此地埋伏一彪军马，我命休矣！哎呀！来，万将同名，赵云在此。Thank you.
吃不了。好跑啊，好跑啊，好跑！